十二个最佳泰国节日，您一定要体验。最佳泰国节日，您一定要体验。作为一个拥有丰富文化和传统的国家，泰国每年都会举办众多令人着迷的节日，这毫不奇怪。每个月都有与亲朋好友共庆佳节的良机。如果您是一位对文化颇有研究的游客，一定要参加泰国的几个著名节日。来到这个海滩天堂般的国家时，必须去体验一下。华人农历新年。泰国拥有数量众多的华人移民社区，每年都会举行盛大的农历新年庆祝活动。街道上张灯结彩，舞龙表演随处可见。依据农历时间，华人新年通常是在公历的一月或二月，这是不同社区欢聚一堂的美好时刻，大家共享美味佳肴，互助来年好运。要感受此节日的气氛，可前往曼谷的唐人街、清迈或普吉岛等最大的华人聚居地。在泰国，华人农历新年也称为春节，是泰国最大的节日之一。曼谷唐人街耀华丽路，狭窄的街巷中云集了各种庆祝活动，舞龙、舞狮、游行、放鞭炮、挂灯笼，以及享用唐人街著名的街头大排档的美味佳肴。节日期间一定要穿红色的衣服，因为它是华人文化中的幸运色，用于展现农历新年的快乐心情。华人新年的庆祝活动遍布亚洲各地。虽然在泰国，这段时间并非公共假期，但泰国当地家庭仍会尝试欢聚一堂，共庆佳节。泰国人口中有约 15% 的是华裔，所以很多人会请假过春节。许多外国游客也飞来曼谷庆祝农历新年。可能您不了解，泰国的所有商店都照常营业。而在许多其他国家地区，包括商店和餐馆在内的大多数商家在节日期间都会关门歇业。在华人春节期间，您会看到许多身着传统红装的人，因为这是一种吉祥的颜色。一些超市和餐厅还会要求其店员穿旗袍。别不好意思，穿上红装去享受节日吧。在曼谷，大部分庆祝活动都在唐人街耀华丽路的崇圣牌楼或圣寿无疆举行，这使泰国成为参与华人农历新年活动理想之地。泼水节又称送干节、泰国新年。送干节的第一天是4月13日，也是官方的全国长者节。送干节是泰国官方的传统新年假期，时间是4月13日至15日。4月14日是全国家庭日。正式活动是从早上开始，先向僧侣布施，然后余下的时间与家人一起度过。在仪式期间，年轻人将香水倒在长者的手掌中，以示谦卑。而作为回馈，长者们会为年轻人送上新年的祝福。送干节是一项全国性的新年庆祝活动，它起源于佛教传统，包括浴佛和用银碗将香水倒或洒在别人的掌心，象征着净化和洗去过去一年的霉运。该节日也被称为泼水节，是一个妙趣横生、游客和当地人都趋之若鹜的庆祝活动。在有些城市，庆祝活动可能会早点开始或晚点结束。送干节是泰国最隆重的节日，然而这些年来，泼水的热闹程度远超以往。如今，人们用大喷水枪、浇花软管、塑料碗和水桶互相泼水，一切可以派上用场的东西都会出现。如今，传统的泼水已经演变成了一场以把对手淋成落汤鸡为目的的水战。许多旅客都喜欢泰国泼水节。这种以热闹的水仗来欢庆送干节的方式深受各界人士的青睐，特别是外国游客更是乐享其中。泼水节期间，您会全身湿透，无处躲藏，什么借口都无济于事。还是穿上清凉的沙滩装，戴上太阳镜或保护眼睛的护目镜，给水枪装满水，然后就出发吧。只要离开酒店，准备被泼成落汤鸡，有时水里甚至还会加冰，如果提前没有心理准备，这还真是会让您机灵灵打个冷战。
四月是全年最热的月份，所以每个人都渴望能清凉一下。虽然许多游客也知道泼水节是泰国传统的新年，但打水仗已成为这个节日的代名词。多年来，它已经从亲朋好友之间温和的临水演变为狂野的水仗。在这场有趣的戏水节日期间，水桶、水管和水枪都会轮番上阵。皮卡车载着巨大的水桶和活力四射的水仗战士闪亮登场。在泰国泼水节去释放激情吧，拿起水枪，您就是街上最猛的那个子。火箭节，您知道火箭节的历史吗？火箭节是泰东北部人民求雨的传统节日，也是一梭吞釜最重要的传统活动，在每年的六月或七月举行。火箭节是伊桑居民针对传统农村生活方式的重要庆祝活动。节日期间，会通过手工方式精心制作许多巨大的火箭，并将其发射到高空中。发射火箭的目的是为了敬拜雨神，期盼播种季节开始前能降下丰沛的雨水，促进水稻作物的生长。火箭发射仪式还会安排传统的现场音乐和伊桑民族文化舞蹈，热闹非凡。该节日是泰国东北部和老挝的许多村庄在雨季开始时所举行的传统做功德仪式。庆祝活动通常包括节日第二天争奇斗艳的花车、舞蹈和音乐表演，以及第三天自制火箭的竞相升空。老挝所有府都庆祝火箭节，而最受欢迎的活动会初选在首都万象的湄公河沿岸。该节日在伊桑或泰国东北部、泰国北部和老挝的苏吉林县和那拉提瓦府等地举行。当地的参与者和赞助商会利用这个机会来提高其社会知名度，因为这已经成为整个东南亚的传统佛教民间习俗。该节日包括很多特别的节目和各地特定的风格，如每年农历五月第三个周末举行的舞蹈游行，会在六月的第一个周末在离异的素万纳普区和农历七月的满月日在离异的帕农帕莱区继续举办。离符鬼节又称鬼面节，当逝者还魂时就开始过鬼面节。每年的六月或七月，为期三天的鬼面节会在泰国东北部洛厄尔府的丹塞小镇举行。鬼面节通常被称为泰国鬼节，其历史可以追溯到很久以前。这一传统的起源只有部分流传下来。相传毗山多罗王子，佛陀的前世，出了一次远门，其大多数追随者都认为他已经死了。但出乎意料的是，有一天，他活着回来了。而且十分健康，他的追信徒们感到欢欣鼓舞，随后便举行了热闹的庆祝活动，意图唤醒已故之人。经过多次演变，鬼面节已成为泰国这个微笑国度最有趣的庆祝活动之一，也是佛教功德节日中更重要的一部分。其由来只在佛教寓言中提到了一句，但如今此节日已远近闻名了。有人说，该节日最初是为了庆祝毗山多罗王子回到都城，村民们大喜过望，庆祝活动热闹非凡，引得已故之人都醒了过来，一起庆祝。从那以后，庆祝活动便一直延续下来。游客们可以看到数百名当地男子穿戴着五颜六色的面具和盛装在街上游行，兴高采烈地逗弄孩子们，跳舞、欢呼，与围观人群愉快地互动。这也是人们发挥创造力的时候。在为期三天的节日里，市民们会戴上鬼面具，参加离府丹塞区的派对和游行，尽情欢乐。这些面具由风干后的粘稠果壳手工精制而成，通常为白色，有个长长的鼻子。在节日的最后一天，村民们早上会进庙聆听讲经，这是针对节日的做功德仪式。此传统是泰国的丹塞地区独有的，但其中融汇了其他节日的元素，例如伊桑地区的火箭节。当地的灵媒通常会宣布其具体日期，但通常是在每年第六次满月后的第一个周末的周五开始。人们很容易知道节日的具体日子，因为活动前的几个月就会设定好。大部分活动都是在节日的第一天举行，在这一天，当地人会试图唤醒已故者的灵魂。
毫无疑问，鬼面节或称鬼节，将是您经历过的最迷人节日之一。人们穿着漂亮但令人毛骨悚然的服装，在街上载歌载舞，参与各种妙趣横生的游戏，五颜六色充满活力的面具让人眼花缭乱。泰国拥有丰富的文化和遗产，因此产生了类似这样的独特节日。所以事不宜迟，计划好久违的泰国之旅，去参加各种前所未见的纪念活动吧。乌汶府蜡烛节，在泰国好几个地方都会庆祝蜡烛节，但是规模最大和最著名的蜡烛节还是在泰国东北部的乌汶府。为期两天的庆祝活动预示着年复一年的绿色季节的到来。活动于七月的 Ashana Buka 日，纪念佛陀的第一次说法和 Kalpansa 日，佛教首夏节的开始举行。其特色是装饰着巨大蜡雕的花车游行，大多数雕刻都是依据佛经故事而精心制作的场景。每年夏天，乌汶府都会举办蜡烛节，当地居民和游客会欣赏到伊桑民间舞蹈、歌唱和音乐，以及泰拳比赛和戏剧表演等其他泰国文化活动。成千上万的热情观众能亲眼目睹蜡烛游行，来自本地和四面八方的国际艺术家会来参加了一年一度的蜡烛雕刻比赛。这是一个真正壮观，每个人都不容错过的节日。蜡烛节对小乘佛教，泰国的主要宗教流派，具有重要意义。蜡烛节的第一天是为了纪念佛陀对五位弟子的第一次说法，解释了佛教的四圣谛。该节日是该市全年中最大的活动，在 Ashana Buka 日和 Kalpansa 日举行。由于活动都是在当地的佛教寺庙周围展开，因此大量街头美食和泰国小吃会令美食爱好者们大快朵颐。Kalpansa 日的第二天是西方人所说的首夏节的开始，在接下来的三个月里，僧侣们会退归寺庙的生活区，每天打坐修行，不与外界接触。由于僧侣们通常靠每天早上善信所捐赠的食物为生，因此要备足够的资源，为整整三个月的闭关修行做好充足的准备，以免因资源耗尽而被迫走出寺庙。Kalpansa 日也很受泰国男人的青睐，他们可以利用这段时间短期出家。在此期间，整个小镇上都回荡着僧侣们和谐的诵经声，那些未出家者会花一天时间来供奉和听讲经。寺庙将对游人开放，可随意观礼和进行礼貌的活动。记得穿着应得体，要遮住肩膀，穿长过膝盖的短裤或裙子。普吉岛素食节，普吉岛最受欢迎的节日，一年一度的普吉素食节是一场丰富多彩的庆祝活动，通常在华人农历九月、公历的九月或十月期间举行。该庆祝活动源自当地华人社区认为，在节日期间戒除肉类和其他负面刺激，能让人头脑清晰，身体健康。此节日也被称为九黄星君节，已成为吸引众多游客的文化盛宴，每年都会吸引成千上万的游客，其中许多来自中国和亚洲。胆小的人不适合参加普吉素食节，因为此节日以其极端的庆祝方式和夸张的仪式著称，包括祈求神灵的形式，例如穿火海、下油锅和身体穿刺。被选为九黄星君灵媒者的自残行为并不少见，这个节日的大胆程度似乎一年更超一年，已成为一个集宗教、文化、决心和意志力为一体的综合性节日。关于普吉素食节的起源，存在很多说法，但最广为流传的是多年前，一支著名的华人戏剧团前往普吉岛为当地华人居民做表演。到达后不久，整个剧团的演员们都得了很重的病。当传统的医学方法无济于事时，他们决定严格吃素，并祈求九黄星君净化其身心。华人戏剧团很快就康复了，于是一年一度的普吉素食节由此诞生。在普吉素食节前夕，岛上会悬挂很多黄色的华人旗帜。普吉岛的中国神社会彻底打扫祭坛，搭建舞台，悬挂精美的中国风装饰和游行配饰，来为节日做好准备。
数十家素食摊位排列在普吉镇的街道两旁。在一年一度的普吉素食节的活动中，每个华人神坛都会竖起一根竹竿，用于恭请九皇星君下凡。虽然这个仪式相对平静祥和，但在素食节的那一周则是热闹非凡。人们可以看到身穿艳丽的华人传统服饰的信徒，长长的游行队伍，身体穿孔表演，燃放烟花爆竹，当然还有大量的素食供享用。普吉素食节的最后一晚将是活动的最高潮，这一晚要欢送九皇星君返回天界，普吉镇就像是战场一样的热闹。整个晚上，来自全岛中国神坛的信徒们齐聚普吉镇，穿过街道向进发。镇上几乎每个角落都会燃放烟花，并将其掷向蜿蜒穿过街道的信徒队伍。庆祝活动热闹非凡，烟雾弥漫，只有亲眼目睹才能感受到。九皇星君升天之后，节日将在午夜过后结束。第二天，中国神社的竹竿会摘下，待来年再用。一年一度普吉岛素食节是一场盛会，已举办了150多年，最初是始于普吉府的卡图区。素乐府的解夏节。解夏节是泰国南部一年一度的佛教节日，它标志着僧侣们为期3个月的闭关修行，也称为 Panso 或 Vasa， 结束时间是农历11月残月日的第一天，因此节日的日期每年都不同，通常是在公历10月。最大的庆祝活动在素乐府的塔皮河沿岸举行，整个南部包括洛坤府、博他伦、北大年府和苏梅岛等地都会举办较小规模的活动。Chalk Prof 的含义，在解夏节期间，当地人会将 Chalk Prof 花车推拉到当地的寺庙中。在泰语中 Chalk Prof 的意思是拉僧侣或拉佛像，这是此节日的核心内容。节日有两种庆祝方式，因当地寺庙的位置而有所不同，将佛像放在装饰着龙和蛇的大型华丽马车、路上花车或船上、水上花车上游行。拉佛像，工艺精湛的马车和船只是象征性的交通工具，是将人们引向佛陀的核心教义之一，抛弃外表美，关爱他人，无论其信仰为何。解夏节的实际仪式源于佛教神话，佛陀曾在此期间升天向他的母亲讲法。3个月后，他回到人间，受到了众弟子和信徒的迎接。在素乐府的首夏节期间会举行拉佛像活动，这是一个庆祝佛陀从天上返回人间并受到群众欢迎的节日。通过举行陆地和水上游行，向受人尊敬的佛像致敬，来纪念佛陀的回归。这也是做功德和举办庆祝活动的宗教活动。游客们在解夏节期间可以欣赏到以下活动：一、捐赠摇钱树；二、通过陆地或水上游行的方式前往当地的寺庙；三、长洲赛，佛陀生平的丰富展示；四、供奉代表宗教信仰和慷慨的传统大米点心；五、尽管有庆祝活动，但仪式不是关于马车或船只，而是一个欢聚一堂、齐心协力并在社区和当地寺庙内建立人际关系的机会。此节日会持续9天9夜。水牛节，春无离府。水牛节也被称为水牛比赛节，是春无离府的年度盛事。这个特殊的节日标志着泰国雨季的结束和收获季的开始。该地区数百位农民怀着对胜利的渴望，牵着最强壮的水牛来参加节日，这一传统已延续了140多年。赛场位于泰国湾东岸，许多本地人和外国游客会轮番租用100米长的赛道进行角逐，或为吉吾安水牛的牛仔们加油助威。这个有趣的节日是位于曼谷东南80公里处的春无离府独有的。水牛是泰国农业和泰国人民乡村生活的标志和象征，节日氛围显著地促进了春无离府的经济发展。这一独特的活动单纯而质朴，让游客和村民尽情娱乐，还会对水牛的比赛结果一睹输赢。社交媒体新闻也已发现它是全世界必看的节目之一。该节日在首夏节结束时，农历11月的满月之夜前一天举行。
节日的持续时间约为两周。一般来说，节日在公历的十月份举行，但具体的时间选择可能会有所不同。举办地点是春五里市政厅前。此节日源于19世纪，农民们希望对与他们一起在田间劳作的牲畜表达感激之情。当地人认为这个节日能提醒年轻人，水牛对农民来说有多重要。节日开始之前，会专门对水牛进行精心训练，以便其能熟悉比赛模式。该活动旨在对为泰国农业做出贡献的水牛致以敬意。每年十月，本国和外国游客都会齐聚春五里府来观赏传统的水牛节。要成为获胜者，首先要求参赛水牛必须是雄性，且必须与其主人一起跑完比赛。如果其手落牛，就会输掉比赛。而且除了一根绳子和一根鞭子外，骑手们再无其他装备可用。比赛以直线竞速赛的方式在一条笔直的泥路上进行。颁奖典礼上将为速度最快的水牛颁发奖励，这也是人们能在节日中获得的乐趣之一。做好旅行攻略，到春五里府去感受精彩的水牛竞速吧。猴子自助餐节。猴子自助餐节已经举办了几十年，它促进了旅游业的发展，并已成为举世闻名、最奇特和迷人的节日之一。该节日在每年11月的最后一个周日在华富里府的 Praprang Samyad 举行。华富里府位于泰国中部，是一座历史名镇，曾被称为拉沃城。如今成千上万的猴子已遍布华富里市的每个角落，尤其是在 Praprang Samyad。 对前往泰国中部的游客们来说，这会是一次独一无二且令人难忘的活动。数以吨计的新鲜水果和食品，如西瓜、芒果、香蕉、糯米、瓶装水、罐装汽水等，摆在装饰精美的餐桌上。仪式以扮成猴子的表演者载歌载舞开始。结束后，盛宴便揭开序幕，数百只饥饿的猴子跳上餐桌，开始对着心仪的食物狼吞虎咽。对猴子的尊崇至少可以追溯到2000年前关于神圣王子拉玛的一个史诗故事，他曾为了从凶恶领主的魔掌中拯救他的妻子西塔而奋勇作战。相传是猴王哈努曼率领猴子军团救出了西塔。从那时起，猴子就被视为吉祥和繁荣的象征。这场盛宴是为了华富里府成千上万的猴子而举行的，人们认为此节日能给该地区及其人民带来好运。 Praprang Samyad 是一座13世纪的寺庙，由高棉国王舍耶拔摩七世建造。它最初就是一座佛教寺庙，但在舍耶拔摩死后被改建为供奉湿婆神的寺庙，然后在17世纪初期再次改回佛教寺庙，这一切都在其具有多重象征意义的建筑风格中得以体现。它是华富里老城区最受欢迎的景点之一，但并非源于其宗教意义或文化历史，而是因为猴子。如今猴子们已经全面占领了寺庙，这应该是始于该市一年一度的猴子自助餐节。在这期间，当地人给猴子们送上水果和蔬菜。如今猴子的数量超过2000只，而且大多数猴子都住在寺庙里，与人类相对隔离。他们的攻击性变得日益严重，于是该市便指定官方人员在白天的特定时间给他们喂食，这样他们就不再会攻击游客。水灯节。水灯节之夜是泰国最美丽也是最盛大的节日之一。它是泰国人一年一度的暹罗传统节日，用于表达对水女神和佛祖的敬意。此节日非公共假期，但人们会聚集在湖泊、河流和运河周围，在水道上放漂浮灯笼或水灯。这是个全国性的庆祝活动。Prathong 本意为一根用花卉和香蕉叶装饰的香蕉树干，采用传统的方法制作而成。Loy Prathong 这个名字中的 Loy 可以翻译为漂浮， Prathong 可翻译成篮子或船，所以 Loy Prathong 的意思是漂浮的蓝船。传统上，水灯碗是由香蕉树的茎和叶制成，里面装有点燃的蜡烛、熏香和鲜花。天黑后，将这些装饰精美的蓝船漂浮在水上。
虽然全国都会庆祝水灯节，但最令人印象深刻的庆祝活动会在泰国第一个首都素可泰府的历史公园举行。该节日在泰国农历十二月的满月之夜举行，通常是在公历的十一月。因此，水灯节的日期不固定，每年都会随满月时间而有所不同。水灯节起源于距今约800年前的素可泰古王朝，庆祝的目的是为了向水女神致敬，并感激她一年来的护佑，为污染水源道歉，以及礼敬佛陀。在节日的晚上，泰国人会聚集在河流、湖泊和运河周围，放出莲花形的篮子。传统上，水灯的中心会插上三炷香、一根点燃的蜡烛，并摆上碎头发和硬币等物品。在放水灯仪式前，放灯者会许下让灯顺水飘走的愿望。据说水灯会带走所有负能量，并预示着新的一年有良好的开始。可以剪一点代表消极记忆的头发或指甲，并放上几枚硬币，当作对伟大的水女神的献礼。点燃水灯内的蜡烛和熏香，用于许愿或祈求好运和宽恕。清迈怡蓬天灯节，清迈的怡蓬天灯节在泰国农历十二月的满月时举行，通常是在公历的十一月前后。天灯节起源于自婆罗门教，与古兰纳王朝密切关系。传统上，该节日是一个独立活动，用于庆祝季风季的结束和凉爽季的开始。尽管泰北众多城镇和城市都会庆祝天灯节，但清迈则是体验这个真正神奇的节日的最佳地点。清迈，前兰纳王朝的旧都，会同时庆祝水灯节和天灯节。节日期间，水面上、树上、建筑物或墙上、天空中布满绚丽多彩的灯。老挝的某些地区在16世纪也有过天灯节的传统。此节日的特色是在夜空中放天灯，在清迈周围会有成千上万的天灯飘向夜空，蔚为壮观。天灯节期间，清迈的三王纪念碑、塔佩门、古城的护城河及平河一带是庆祝活动的主场。人们用形态各异的纸灯笼装饰房屋、花园和寺庙，他们认为放天灯会带来好运。在水灯节的满月之夜，商店入口处也会点灯或蜡烛。水灯在佛教文化中具有重要意义，因为它代表远离黑暗，迈向光明。许多泰国人认为它象征麻烦和担忧逐渐远去。此节日也是一个做功德的良机。点燃香，许个愿，放出水灯，让它飘远吧。在现代，当其他地区的节日放水灯时，全国的泰国人也都会一起跟随。素年府大象节，泰国东北部的素年府被称为大象之乡。素年大象节活动于每年十一月的第三个周末举行。节日期间会举办多项活动，如大象足球赛、传统的捕象驯象技术展示、古代象战法专题表演等。该节日最叹为观止的景象是数百头大象聚集在素年府的街道上游行，它反映了该国的文化和历史意义。节日活动从早上九点开始，约有300头大象游行穿过素年市。大象们能享用一顿各种水果和蔬菜组成的自助早餐。之后各种节目会轮番上演，一直持续到下午晚些时候。第二天天一亮，大象和驯象师就聚集在大象体育场，在游客和政要面前展示驯服大象的各种技巧。通常，此节日会在十一月的第三个周末举行。该节日始于20年代、60年代，源于当时柬埔寨内战后，象夫、驯象员在旅游业内寻找就业机会这一契机。这是一个为期两天的活动，利用几场娱乐项目来展示这些动物的体力和技能。在活动的第二天，会通过几场表演来展现这些重量级动物的巨大能量。第三天的压轴表演是展现暹罗和缅甸军队之间的巷战，数头大象和近100名士兵会参与一场拔河比赛。暹罗军队身着红色军装，而缅甸军队身着蓝色军装。战斗会以暹罗人的胜利而告终。这里还会举办一个被称为 Moon Chain 的迷你半程马拉松，
节日会以作为主要看点之一的文化表演结束。要体验该节日的精髓和盛况，请尽可能在活动开始前到达素年府，以便能体验壮观的大象游行。夜晚直至深夜也都有很多有趣的活动，享受各种美食、音乐和娱乐。最重要的是，此节日在全球旅行者当中越来越闻名遐迩，已成为一个旅游方面的节日。